南部发生龙卷风袭击，造成德克萨斯州 Panhandle 镇的严重破坏，造成至少3人死亡，数十人受伤。德克萨斯州和奥克拉荷马州共有近5万户人家断电。当地医院表示，收治了50至100名伤者，其中10人情况危急。此次龙卷风是近日南部多州强劲风暴的一部分。奥克拉荷马州和德克萨斯州的城市或将受更多的龙卷风和极端天气影响。同时，热带高压也将为南部地区带来高温天气，气温将达到38摄氏度，体感温度可达43摄氏度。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